像你现在摆这些东西在前面，你有没有发现，你本来要犒赏我，从一开始到现在，我其实没有太强烈的欲望，其实没有太强烈的欲望，其实没有太强烈的欲望要去动它。好，跟大家分享一下好了，就是大家应该都知道，就是国昌老师最近不是很认真的在健身，然后呢，他很健身之外，他最厉害的一件事情是他对于他自己饮食的控制非常非常的严格，所以他基本上就只吃茶叶蛋跟地瓜还有优格，这件事情就是标配了。然后有一次他就从外面要回来党部开会，他就打电话给我，然后问我说我没有空去帮他买2颗茶叶蛋、1个地瓜，还有1个优格，然后还有1杯热美式。那我就赶快冲出去帮他买，因为想说他等一下开完会就要接待外宾，所以时间很少可以吃。买回来之后我就把它放到会议室里面，想说他等一下来的时候就可以直接进到会议室里面吃东西。就他一进到党中央的时候呢，就默默，因为刚好是中午午餐的时间，就默默的去盯着2位我们非常非常基层的同仁。2位同仁就在我们的公共区，然后看着外面的 view， 然后很自在的吃着卤味摊的面。然后就刚好把面这样拉起来的那一刻，就被黄国昌先生看到。然后黄国昌先生呢，就站在那2位同仁的背后，大概狠狠盯着人家的面，大概10秒钟。然后盯了老半天，我就想说奇怪，他一直看着人家干嘛？因为那2位同仁是背对黄国昌先生的嘛，所以老师已经盯到人家发毛，到人家转过头去看，然后吓到发现是主席，然后就是那种有点微结巴说主席，然后问主席要干嘛，然后主席就问人家说你在吃什么东西，然后你这个面在哪里买的，然后他还叫我们的这个秘书处的同仁把这一间卤味店的名字给记起来，所以我觉得黄国昌真的是望梅止渴，没错，他用他的意志力在对抗饮控这件事情，我觉得他可能快要忍不住了，不要告诉他是我讲的 ，OK？